下山的时候惊吓了一窝野鸡，便打了2只回来。你们不在家，我就下手给炖了。卢凌风，听说有野鸡。卢大将军，长本事了，连饭都会做了。哎，闻着倒是真的挺香的啊！做好了，给我们端过来。哎，好了，喜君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你快吓死我了！别哭了，你先把宵夜给吃了，然后我还有正事要求你。竟有这等事！师父无需动怒，太阴会有功者晋升，这主意也是我出的。元和担心我顶了他领军的位置，故下此毒手，也情有可原。若非用人之计，我立刻将他扔进美味窟。那个卢凌风竟可虎口脱险，不杀必成大患。这次带他进山，实为试探。结论是，此人绝不是朝廷派来针对我们的。万一看走眼，你可知道后果？当然，我令狐硕愿拿性命担保。卢凌风可以信任。为何舍命相救？你难道没想过，若我活着回去，太阴会不会放过你？可你若摔死，谁又带我去见真的会主？你奸细身份已经暴露，还扯谎？谁是奸细？长安等着我的首级，就算荡平太阴山，功劳也是州府的。朝廷仍然不会信我。我卢凌风，若想成就一番伟业，绝不能依靠唐廷。可惜了我曾为大唐流过的血与泪。那你刚才为何不画那西域屯兵图？一来，我是不信那秃头是会主；二来，我虽把屯兵图牢记于心，但是我画不出来，因为我根本不会作画。与他一同来韩州的，有个叫裴喜君的女子。单丹青又与卢凌风心意相通，可代为画之。若真是如此，就好了。他与我相约2天后，天宝楼相见。届时，若他还交不出此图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一般人做这样的话，至少也要2天，但此图关系到韩州的安危，拖不得。韩王喜君，尽快。放心，只要你说得清楚，天亮前我必画完。好。你笑什么呀？这还是
你我第一次共同作画。哎呀，如何？这野鸡吃起来别有风味啊！范阳卢氏中郎将为我炖鸡吃，不赖，不赖啊！高兴你就多吃点，不过最好不要出声，莫让喜君分心。刚夸你2句，你在看什么呢？啊，这是18年前剿灭太阴会时的卷宗。哪儿来的？那都督府咱也不能白去啊。当时造反的主谋是这段轨的曾孙，他被朝廷正法后，韩周15年内再无太阴之乱。你看这后面，当时叛匪中有一个7岁的小女孩逃了出来，是那所谓会主的女儿。这小女孩骑巨齿犀逃入深山，后传闻被一个姓宋的猎户收养。后来官兵进山搜查多年，也没找到这个姓宋的猎户。等一等，姓宋啊，阿弥，宋阿弥在否？太阴照耀下的你，好美。我还以为你永远不会再来了。怎么会？我不愿看你这样。进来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有了这4张图，州府大军挺进太阴山，彻底剿灭太阴会指日可待。喜君，你又立大功了。这是你冒险进山所得，喜君匆匆几笔，何功之有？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哎呀，喜君，这卢凌风临危不惧，编出了一个什么所谓西域屯兵图，不仅迷惑了对手，还换回了如此详细的太阴布防图，厉害，真是厉害啊！很像我年轻的时候。卢凌风，你查明你在此间，立刻出来伏法！谁呀？这么吵吵嚷嚷？屋里人听着，现在弦上速叫卢凌风出来。我数3个数，不见卢凌风出来，就等着万箭穿心吧。3、2、1。
哎呦，是马参军啊！这怎么一大早就过来了？快快快快，进屋喝茶。苏无名，我不是来跟你打哈哈的，速叫卢凌风出来就擒，不然后果自负。妈妈，我是嫡公弟子苏无名，请借一步说话。你是狄仁杰弟子，苏某不才，危急时刻只能抬出恩师之名，请马参军进屋喝茶。别生气！韩州司法参军马蒙在我手里，不想让他死的，让出条路来！让路！让路！快快快，让路！让开！还不快跑！哎，快快快快！哎！叫你的手下别追了，不想死的就别追过来！哎，不能追！当心埋伏！先把我的内人化身成了你。怎么了，阿米？我做噩梦了，好可怕！我梦见是你一拳打死了他，脑浆崩裂。哪有的事？不是你跟我说他躲债跑了？来，我给你揉脚。不能！我亲眼见过你的拳头打死过人，我怕。放心吧，我左手杀人，右手疼你。我为你揉脚，我会轻一点的。有个好消息，你想不想知道？什么？之前我就和你说过，会中10万不如良将1员。如今，良将带着宝图找上门来了，凭此图可得西域千军万马。这些事我不懂，也不想知道。
让我怎么信你们？这4张图压在马参军手上，我又怎知他是真是假？这是卢凌风冒着生命危险得来的，怎可怀疑？哼，骗子也都这样讲话。哎，你怎么？太阴布防图，马参军都不信，谢御史的平帖他更不会认了。我要的是另一样。此乃魔石大师舍舍利，他的另一版就在杭州。你我第一次见面是在惠安寺，罗某就是受深县县尉姜威所托，欲将这天下至宝合二为一的。我愿将此宝压在马参军手上，可信我了？不可！魔石大师舍舍利是至宝，何等价值？马蒙当然清楚，你等得此宝，却不换金银。马蒙，信得过了。卢县尉，就依你计。卢县尉，苏先生，接下来该如何？交图。请马参军直接将图交到刺史手上。关于此图的来历，不必提及卢凌风。剿灭太阴会后的功绩，全算在马参军身上。卢县尉，你把马蒙当什么人了？马参军，卢凌风是担心，若州府知道了此图的来历，非但不信，反而会以私通太阴会之名降罪于他。这怎么可能？长安发生了一些事儿，我一句两句的跟你说不明白，你就按卢凌风说的去做，杭州百姓会感谢你的。马参军，留步留步。马参军，苏某还有一事相求。苏先生，请讲。是这样，我要找一个人，准确的说是个死人，就死在前2天。我知道你忙，你重任在肩，你能不能给我几个人手？我需要尽快找到那个人的尸体。那好，那我将杭州城内所有信得过的暗探都交给苏先生调遣。描绘得如此详细，谁人所画？哦，是我养了很久的密探，数月前假意加入他们，几经周折，才得以进入这太阴山腹地，终把太阴会的老巢摸了个清楚。哎，那昨日被太阴会分子劫持的卢凌风呢？我的暗探说，他已投太阴会，并得到赏识，现在就住在这太阴山上。那马参军如何打算？虽得此图，但马蒙以为不急着进山围剿，应先命附近州县协同查办太阴会党羽，弄清死心塌地跟着他们造反的到底有多少人，并征调附近州县所有猎户，以防太阴山上众多野兽。再择合适时机，与都督府共同派兵，定能一举荡平太阴山，还杭州百年安宁。马参军，你不是一直主张进山剿匪吗？现在有了图，怎么又不急，还择机？择什么机呀？我等围观杭州，太阴会就是悬在我们头上的一把刀，一日不除，怎么好意思拿朝廷的俸禄？时不我待，今日就进山。马参军，你建功的机会来了。啊，
可是我们，据此图上记载，这山上太阴会众不在少数，我们兵力不足啊。将州府派去韩州仓的兵全调回来，四面城门的守军各抽一半，还有驻守惠安寺的，也都调给你。廖刺史，无人保护舍利怎么行啊？惠安寺的兵，还是别撤了吧。必须撤。舍利虽是宝，但剿灭太阴会，才是我韩州的重中之重。马参军，韩州我所能调的兵力，可都给你了。你虽年轻，今日勇挑重担，他日定可飞黄腾达。多谢刺史信任。马蒙，那个卢凌风在太阴山，不管他是死是活，他身上那半块舍利，你可得给我带回来。放心吧，刺史。慢走。接下来去哪儿？酒坊馆，那里设有赌场，只要进去赌，酒随便喝，而且还有胡姬相伴。据说那舞跳的绝美。那我倒要好好欣赏欣赏。啊？你也要跟我进去啊？你说呢？啊，对，一起进去，一起。莫师大师，今天是您在阳间的生日，弟子给您拜寿，请保佑弟子得到您的舍利，从此以后，定当每日尽心尽力的服侍您。这次我要5块金饼，5块金饼！你疯了吗？我这辈子也没见过这么多呀！有人绘制了太阴山的布防图，整个韩州都在调兵。你把这消息跟上头一说，值不值5块金饼？不值就算了，以后别想从我这儿再得到任何消息。别走啊！上头好像算准了你今天有重要情报，还真让我带了5块金饼。什么时候来的？师父，我错了。是因为卢凌风？师父怎知？你以为我只有你一只耳朵吗？就怕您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他们已经绘制出山上的布防图，我太阴会大展威仪。令狐说犯了大错，请师父杖毙于我。若是没有你，又怎会有今天的太阴会？
何指出左权？是。你管得着吗？10年了，但凡月光明亮，你就会在此练拳。这后山大树，被你打折几颗石头，被你打碎了多少，我可都记着呢。怎么，你是惠岸寺的和尚，想叫我赔钱啊？没钱。为何指出左权？老和尚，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老和尚，你这么厉害，你这左掌怎么练的？跟师傅学的。他老人家姓段。段，可是称霸韩州的段鬼。大师，不知可否收我为徒？令狐硕，是。你是城中酒坊馆老板的独子，你家不缺金银。你父又善交际，给你弄个官当，不是难事啊。当官？忠于长安的朝廷，打造属于李家的盛世。那我令狐硕怎么对得起祖宗？我令狐氏乃周文王之后，我天赋异禀，相貌出众，当像段鬼那样，割据一方，成就霸业，也不枉在世间走一走。有魄力。法师，实不相瞒，我从小读书就比别人强，可什么四书五经、圣人文章，我都看不下去。只有段鬼，只有写他老人家的书，我百看不厌。特别是右臂断后，靠一只左手杀唐廷大将数员。每次读到此处，我就热血沸腾。那时我已台背之年，最着急的就是我无法说服会主重振太阴会。要是没有你，我们又怎会重新号令山神，继而招募会众？短短3年，就将支离破碎的太阴会重新壮大。多谢师父记得我的功劳，但回归如山，我死罪难逃啊！不，这也许正是我们的机会。师父，师父，大事不好了！何事惊慌？那令狐硕竟然没死，他出卖了太阴会，听说还绘制了太阴山的地图。如今官兵已经在进山的路上了。很好啊。好。太阴山地势复杂，官军一旦深入腹地，再想出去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我叫你准备的3部太阴会要攻打韩州藏消息的人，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，上百人，一声令下，不出1个时辰，定会传遍大街小巷。瘦骨做的剑，完成了多少支？总有8、9万支了吧？运出城的有多少？7万支。够了。传令下去，会主已决定今晚起事，攻打韩州城。今晚？就今晚。
刺史廖信，长史田畴，见过都督。刺史、长史一起来了，何事啊？田畴，快跟都督讲。我们得到了情报，说是太阴会的奸人要攻我韩州仓啊。这情报准确吗？准啊！可我1个时辰之前收到消息，说州府已将驻守韩州仓之兵尽数调走。这得问廖刺史。你，确实是廖某调的兵。当时还没有得到太阴会要攻韩州仓的情报，身为韩州刺史，太阴会就是廖某的心腹大患，我做梦都想着将他剿而灭之。幸有司法参军马蒙兢兢业业，所派暗探冒着生命危险潜入太阴山，得到太阴地图及叛军兵力的布防图，故立刻发兵进山围剿。都督，下官做错了。不应算错，只是30里外的韩州仓是西北最大的粮仓，一旦遇袭，尤其是被叛匪恶意纵火烧毁所有的粮草，那后果不堪设想啊！是啊，所以我一接到情报，我就赶紧赶过来了。这韩州仓本就由都督府跟州府联合驻防，危急关头还请都督调兵支援。这兵嘛，我倒是有，只是这带兵之将，那这守韩州仓的重任，就交给廖刺史吧。啊？廖某身为韩州刺史，叛匪为乱之际，我应坚守韩州，不宜出场。我举荐田长史带兵。怎么，田长史也要推辞？不敢。可下官怕不能胜任。我知你没有带过兵，所以我派一位良将协助于你。都督留步，请吧。你可以出来了。都督，随我来。看吧，10个月，每月9块，共90块。那是我才到韩州的第3天。何人？太阴会，请督关照。这小贼胆量不小，轻功一般。每次都送来9块金饼，我早猜出他自己贪了1块。你不是要举证吗？这就是本都督收受贿赂的证据。上次是为了能见到都督，情急之下多有冒犯，请都督见谅。你以为我会因为这些金饼，就甘愿为太阴会效力？当然不会，不然您也不会把当年剿灭太阴会的卷宗拿给我看啊。陆某自入仕以来未曾建功，却身居高位。苏无名，你不会以为我是因为受贿
然后再向上行贿，才有今天的位置了吧？你可知我是江东人？吴郡落世之后。原来如此。吴中四姓，顾陆朱张，这世人皆知啊。我的祖上也有一位都督，是夷陵之战火烧连营，名震天下的陆逊、陆伯言大都督。哎呀，失敬失敬。开唐时，段轨反叛被杀，他的后人就成立了太阴会，100年来屡剿不绝。近来更是重修大寨，哄骗了上万百姓进山修行。一旦做大，必将危及社稷，彻底把他们剿灭。虽比不上先祖的夷陵之战，也算是建功了吧？那是自然。我若是第一次就抓了那送金饼的小贼，恐怕就等不到今天了。哎呀，都督瞒天过海，运筹帷幄，苏某佩服。只是那太阴会的实力不可小觑啊。愿闻其详。兽骨，现如今又不是茹毛饮血的年代，你危言耸听了吧？新天子登基，即颁布限铁令，要打造虽行千里不耻齿兵的安全之境，故太阴会得不到铁，就很难锻造武器。这一点在卢凌风探查铁匠铺之时已被证实。但据传，汉时游牧部落就常用兽骨做成箭头，可一箭穿喉，胜似钢铁。我苏明虽到韩州没几日，但也去过一个兽骨场，大量兽骨被搬离兽骨场，所谓何用啊？这不得不让苏某担心啊。这个太阴会行事一向古怪，用兽骨作剑，确有可能。这10个月来，我派出了数名暗探，却一直未能查清这太阴会会主的真实身份。且这会主到底有何本事，能让会众如此死心塌地，亦不得察？这韩州的安危，尚存变数啊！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你不是已经下定决心了吗？门没锁着，进来。令狐说。你想干什么？怎么，不是令狐硕就不让进门了？脚长在你身上，谁不让你进了？
无法乱，斧头岸，马鸣萧萧彩云散，功名事惹人烦，千重渡过万重山。一桥弯，冷月暖，西出阳关路漫漫。为君一死生难，胡杨琵琶念长安。银河百丈，星辰闪烁，故园半亩，花开花又落。临风一世，无名白首，赤子心，破苍穹。黄沙卷，金甲穿，烽火连城，横刀了却狼烟。心如水，志如磐，待回首天涯远。随我夕阳，行迹万里河山。与谁同坐明月清风？